大家好，本小节我们来制作壁龛，就是这里面这个柜子。为了方便操作，我们把这两面墙孤立出来，先画一个矩形，转换为可编辑样条线，轮廓时选中这根线，把它的 Z 轴高度改到500，添加挤出修改器，数量为300，然后把它挪到正确的位置，把它孤立出来，转换为可编辑多边形，选中这两条边连接，段数为4，这边也是连接四条边，把刚刚连出来的这8条边全部选中，切角数量为5，分段为0，接着把这些面选中，调节一下层板。就出来了，注意观察一下表面，这边是黑的，全选所有的面，然后把平滑组清空就可以了。接着我们来创建它的背板，和之前创建那个造型墙是一样的，我们先把这个参考用的矩形挪到这个位置，根据背板的大小我们来创建一个矩形，转换为可编辑多边形，然后连接分段，这里我们就设为18，切角数量为2，分段为0，把这些宽一点的面全部选中，挤出数量为5，接下来就是让它去到它该去的位置，注意不要让它和其他面重叠，稍微往出来挪一点。好，我们把这两个模型选中，把它复制一份出来，旋转一下放到这里，这两个大小是一模一样的啊。来看参考图，这两边的造型也是一样的，所以我就不去演示了，大家自己建一下。模型建好以后，我们选中要导出的所有模型，添加 UVW 贴图，设为长方体，长宽高分别给到1000，并且转换为可编辑多边形。接下来就是导出和导入操作，导入到 UE 以后，我们根据参考图把材质附上。下面我们来调一下柜体的材质，根据 Color Base 来创建一个实例，就叫土豪金。好，我们打开这个材质实例调整一下，先把颜色调得黄一点，再把粗糙度和高光度调整一下，调不出金属的那种感觉，因此我们打开 Color Base， 把这里的 Metallic 也提升为参数，取名为金属度。好的，调整一下位置保存，回到材质实例，我们再来调整一下，把金属度给到1，高光度我们再调整一下，发现并没有作用，再看一下粗糙度，大概 0.25 的样子。好，那我们先把这个材质附上去，然后对比参考图去调整一下颜色，有点偏红的感觉。好，差不多就这样，粗糙度再稍微调整一下。接下来我们把悬在墙上的这个层板一样的东西也建出来，来到顶视图新建一个矩形，长宽分别设置为800×200，把它先移到灯线这里，然后沿 Y 轴移动400，添加一个挤出修改器，挤出高度为200，距地高度设为900，有点厚了啊，我们把高度设为150，对比一下参考图还是厚了，设成120，转换为可编辑多边形，选中上面这个面，插入10，再挤出个-30，差不多就这样了。好，我们把它导入进来以后，根据 Color Base 创建一个材质实例，取名为黑木，把材质赋给它，接着调整一下它的颜色，把高光度也降低一点，粗糙度再升高一点。好的，那本节课就先讲到这里，下一小节我们来制作台盆。